那些说不想结婚的人，归根结底还是这三个原因。过年回家被逼婚的人不是一个两个，长辈问起来干嘛不结婚，大多数的回答都是没找到合适的人嘛。当然还有很多人说不想结婚，先脱贫再脱单，结婚需要的东西太多了，自己还年轻，还不想那么早结婚，此类云云。甚至于那些有对象的人，他们也没有结婚的打算，原因也是很多。讲两件小事。第一件，我年前的一天打车去上班，司机是个非常年轻的小伙，看起来甚至还没有成年。我就跟他聊了起来，得知他24岁，已经结婚3年了，孩子都会叫爸爸了，老婆在家带孩子，家里也没钱，也租房子住。我说太年轻了吧，你一个人跑车要养3个人，房子都没有，干嘛那么早结婚呀？他说我长成这样，1米6几的身高还穷，我老婆1米7几，又贤惠又漂亮，结婚是早晚的事，还不如早点结呢。第二件，过年的时候我跟我朋友开车出去玩，他说开车去吃野果，我说这大冬天的哪里有野果吃，半天才反应过来，他说的吃野果是找女人的意思。我说你不是有女朋友吗？干嘛还有这种念头？他说家里的菜也会吃腻嘛，偶尔下下馆子也是正常的嘛。我说假如你女朋友也是这种想法，你能接受吗？为什么就不把忠诚当回事？他说哎呀，我也没打算跟他结婚。这两个例子形成了鲜明的对比，于是可以总结，那些所谓不想结婚的人，总结起来无外乎3个原因。一、自然原因。自然原因包括没有找到适婚的年龄，比如你只有14、15岁，说不想结婚都是笑话，那叫不能结婚。还有不能结婚的原因，就是你有某些疾病不能结婚的，当然这些都是很小众的东西，不是大众范畴。二、没有找到想结婚的那个人。所谓好饭不怕晚，其实好饭最怕晚的。假如有一个极端的选择，你是男人，有个很漂亮、很懂事、很有钱、很性感，满足你作为一个男人对另一半任何需求和幻想的这么一个人，他不在乎你的一切，想和你结婚，你会说不吗？你还会把好好打拼事业、好好致富、好好作为不结婚的借口吗？三、没有结婚的基础条件，说白了就是没房、没车、没钱。很多人有了女朋友，但是迟迟不结婚，就想打拼出个像样的基础条件。我认识很多人跟女朋友在一起5年以上，但是迟迟不求婚，搞得大家都30多岁了。要是这个时候说分手，对于很多生存能力较弱的女性而言是极为不公平的。说了3个条件，感觉像是废话一样，这谁不知道呀？但是这就是结婚的本质。当我们看透了本质后，再来观察身处的环境，就不要再苛刻了。再难为自己和心爱的另一半，或者该把对象当成一件工作去完成它，不要再守株待兔一样的相信缘分了。你一个人居住在深山老林，你期待缘分可能吗？还有就是，当你看到了结婚的本质，一定不要忘了一个非常重要的条件，爱。如果你够爱对方，还是不要轻易选择结婚。如果你思想不够成熟，不够有担当，还是缓缓。过年的时候，小学同学聚会，那些结了婚的有1/3已经离了婚，没结婚的也有很多，在说夫妻感情不好，抱怨结婚早了，结了婚甜蜜又幸福的只有一个两个。新的一年为第3个原因打拼吧。